大家好，这里是 IT Commander。这期节目呢，我给大家带来的是移动侦测的传感器。我们用 ESP Home 增加一个移动侦测的传感器。我们可以用移动侦测来做一些联动，比如说联动你的小夜灯等等。那么我现在呢，就给大家演示一下我的成品。我已经完成了的这个 ESP Home 的移动侦测的传感器。比如说，我现在从传感器前经过，大家看。我的手机会有一个提示，然后这个开关会打开，然后当我设置这个移动侦测的这个阀值到了之后，也就是说几秒钟之后，它会自动熄灭。如果你要是再激活它，它会还是跟刚才一样，手机会有报警，这个插座会自动打开。那么我用的是什么芯片呢？这个芯片呢，是一个人体热红外的芯片。这个芯片在我的之前的教程里面出现过，我是把它直接接到了树莓派上，用树莓派的 GPIO 来连接的。这回呢，我们要把它独立，让它独立运行。我们上一期节目呢，我教大家做了一个温湿度传感器，接到这个 Node MCU 这个芯片上。其实这个 Node MCU 呢，可以接很多个。这样类似这样的传感器很多功能，那我们这期呢就是把这个传感器接到我们 Node MCU 上，然后我们用一个 USB 供电，我现在是用一个小米充电宝给它供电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放到你的房间的任何角落，然后让它检测有没有人，有没有外来的人来入侵，或者是有些小动物啊入侵到你的家里边或者怎样。然后呢，联动呢，你可以实现一些什么功能？比如说，起夜的时候你可以开灯，或者是，比如说家里没有人，你布防的时候，安防系统，这比如说是一个喇叭，一通电它就会响，也是可以的。然后这个传感器我就不再过多的介绍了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呢，这个传感器在淘宝上大概卖几块钱，可能3块钱到5块钱就可以搞定。这个传感器的介绍和使用方法，大家可以翻一下我之前那一期视频，人体热红外传感器的视频，那一期是配合树莓派安装的。这一期视频呢，我给大家介绍如何用这个 Node MCU 上来安装。然后大家看电脑这边，电脑这边呢，在我的首页的右下角，大家看，我们也是有这个 ESP Home 这个界面出来。其中呢有两个传感器，一个是温度，一个是湿度。温度、湿度呢，就是我上一期节目给大家用这个小芯片做出来取出来的值，用这个 DHT22 的芯片。然后我这一期节目呢，在上面加了一个人体的热红外传感器。大家看，如果有人经过的话，这个小人会变成一个跑步的状态，然后右边会显示触发。然后呢，你可以在后台做一些联动。当这个触发之后，然后打开这个插座，这个插座上接了一个灯，然后并且呢，我们的苹果家庭，然后把通知也可以打开。打开之后，就可以在我们的苹果手机上实时的收到通知了。有人，比如说经过了某一些敏感的地方，你马上的手机你就可以知道了。然后我提醒大家的就是，如果用充电宝供电的话，它可能也不会运行很长时间。我建议呢，大家还是用一个 USB 的充电头，然后 USB 充电头加 USB 充电线给它供电。我这期节目呢是为了给大家做演示，所以用这个小米充电宝来接这个 Node MCU 的芯片。好，那我现在呢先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小芯片的连线的部分，如何接线。我们上一期节目呢已经在某一些位置接了一个。温度传感器，DHT22 的温度传感器，我们上期节目呢是用的D5，还有这边的正负极这三条线。如果大家感兴趣读取上一期的一个温湿度的节目的话，你可以去看一下我上一期的节目。这一期不再介绍这个传感器，这一期我们说一下移动侦测这个传感器。这个传感器呢，同样也是有。三条线，一条正极，一条负极，一条数据。
这条数据呢，它只会发出高电平和低电平来显示你触发还是未触发。而且呢，它跟 DHT11 的区别是它的供电要五伏，而 DHT11 3.3伏就可以。五伏的供电才可以让它正常工作，3.3伏也不是不能用，但是会不稳定。我经过测试之后确实不稳定，所以我选择了五伏供电。大家看五伏的供电呢，我们就要插在这个左上角这个位置。我们把负极插在这个 G 的位置上，我们把正极插在 VU 这个上面。VU 是正极，G 是负极。我们看 VU 是黄色，然后我们看这个芯片，黄色是 VCC，VCC 是正极，然后蓝色是 GND，GND 呢就插在我们这个 G 的这个针脚上就可以了。然后中间这条数据呢，我插在了第六上，因为上一期节目的我占用了第五，上一期节目占用了第五，所以这一期呢，我接着往后排，把它插在第六上。然后我们在电脑里把这个 D6 给它配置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取回这上面的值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连线就完成了。我们需要把这个电源插回去，回到电脑端，给大家再进一步的做配置的演示。这里要提示大家的是什么呢？你必须要按照我第一期的教程，用串口完成刷写。第一次，这个 Node MCU 这个芯片一定要完成用串口刷新过一次，之后呢，它才可以用网络的形式重新的把它刷新配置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就回到电脑端。如果你没有看到我之前的那期串口的视频，我建议你回去看一下我那期串口刷写这个 ESP 芯片的教程。那期教程做完之后，我们才可以继续这期移动侦测的传感器的教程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到电脑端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打开我们 Home Assistant 的首页，我们点击左边的 ESP Home。如果你没有左边的 ESP Home，或者是没有这些 Configurator 这些工具的话呢，我建议你可以去我的 YouTube 频道的社区里找到下载固件的链接。我打包好的 N1 斐讯 N1，还有数媒派的固件的下载链接都在我的频道社区里有，欢迎大家下载使用。里面集成的工具也是很方便的。那我们点了 ESP Home 之后呢，我们看右边，右边是我们上一期节目做温湿度传感器的时候已经添加好的一个 ESP Home 的节点，这个节点是由 Node MCU 来制作出来的。然后我们点一下编辑这个按钮，我们把配置文件拉到最后面，我们看，这是我们上一期节目配置的一个温湿度的传感器。这一期节目呢，我们要在后面加一个传感器，也就是我们的移动侦测的传感器。还是打开我的博客，我的博客里发表了一篇文章，介绍 Home Assistant 用 ESP Home 方法实现人体热红外侦测的一个文章。那么文章里简单的介绍了一下这个传感器，还有传感器的配置，还有配置完之后的样子。然后我们把传感器的配置复制到我们的剪切板，然后我们把它粘贴进来。大家看，其实很简单，D6，大家看这个 pin 这个位置是 D6，然后 DH11 的数据是 D5，就是我刚才视频里给大家讲的，我们在那个小芯片上插的那个针脚的位置，正负极无所谓。如果你是数据的话呢，一定要在这里定义好了，你哪个针脚对应的是哪个传感器。名字呢，你也可以去改，我这里就默认的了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而已。我点一下保存，然后我点一下 upload。这个时候呢，这个软件会重新编译这个 Node MCU 的固件，并且呢，
通过 OTA 的方式传送到芯片上，然后芯片会自动升级，就跟我们一些小米智能插座呀，或者是一些智能的部件升级的原理是一样的，通过网络升级。大家看右上角这边 OTA over the air 就是这个意思，我们通过网络，通过空中升级。这个过程呢，要稍等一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呢，一定记得订阅、点赞、转发。订阅的同时，一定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这样的话，你才能不错过我每一次更新的视频。然后大家看，这边有一行 uploading 100%，这个意思就是部件已经编写完成，并且通过网络传送给了我们的小芯片。芯片更新之后重启了，这是重启的日志。它自动检测到了 DHT11，然后每更新频率是60秒。这个时候，我们所有的工作就完成了。我们可以把那个 Node MCU 的芯片重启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在我们的 Home Assistant 里找到这个传感器了。我们点这个配置，集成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节点配置进去。大家看，它提示已经配置成功，然后它已经显示在这儿了，然后这个配置完之后，这个集成会自动把上面配置好的传感器给我们显示出来。大家看这个小人儿，这个小人儿呢就是我们的移动传感器。这个水滴就是湿度，这个温度计当然就是温度了。我们点进来，然后再点进来就可以，大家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些详细的，里面有一些详细的关于配件和自动化的一些设置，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看到这三个传感器。然后，比如说我们手移动一下，大家看我这个传感器这个小人的位置也会有发生变化，证明呢我的配置就成功了。大家就可以利用这个东西去实现一些联动了。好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